到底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的？很久很久以前吧，都记不清了。第一次被我打架的时候，听爸妈说起娃娃亲的时候，第一次想你老婆的时候。藏得够深的，不是藏得深，是我没胆量，不敢说。果然是长大了，越来越勇敢了。我以后也要向你学习，好好跟你在一起，什么都不怕。一人两次，还清了？不对吧？我还欠你一次呢。你忘了？不，哦，你吃完了就不认账了？什么时候？那天你喝多了，你把我压在了床上。别说了，那不是做梦吗？啊？刚开始也以为是做梦，结果嘴唇疼了两天。哎呀，喝多了不算数，不算数。强吻啊！你这劲儿太大了。反正我这人不喜欢欠别人。别，还是先欠着吧。那不闹了，睡吧。谢谢你啊，让我终于有机会成为一个有责任、有担当、能够和你恋爱、结婚、还能照顾你的大人。这世界很酷。